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，我是我还有点渴的干妈，今天要来帮大家开箱，专属于你的品味美学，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那我们要开箱哪一个产品呢？答案就是本格9号制所的 Drinker 追客包。如何让一款包包提升你的品味美学？让我们一起看下去吧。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好了，我们大家看到我们今天要介绍的背包了吧？哇塞，这个背包看起来有没有很时尚经典，然后非常漂亮呢？有没有发现一个重点？为什么今天要介绍这个背包？其实要介绍背包的前提是因为我们其实常常在品酒活动啊，或者是很多正式场合的时候，常常会有一个困扰。以前我会带这种其实是功能性的，它就是一个保冰袋。但是你背着这个背包出门的时候，尤其是去品酒会活动的时候，最大的问题是什么？没有期待感，让人家没有那种你今天到底带了什么好东西来那种感觉。可是自从我最近这1-2个礼拜带了这个背包出门的时候，发现每一位酒友甚至是聚餐的客户朋友都对这个背包非常有兴趣，而且对于背包里面的产品更有兴趣，这是我觉得它最重要的地方。一个好的背包，尤其像 Drinker 追客包这样子的有概念形象，而且好像很属于你的个人品味风格的一个品牌感觉的产品，其实很能够让你自己到底要带什么样的产品，跟你想要传递什么样的心意，我觉得非常重要。好，那我们顺便来介绍一下，其实我觉得这个包包有好几个很重要的设计特性，比方说我们这一次这个包包它超棒的，它有帮我们做吊牌耶！哇，这个专属于你自己的吊牌，出去的时候都不怕这个包包会不见。可是呢，除了这个，还有一个东西是让我觉得它最惊艳的。像你这个背包里面，其实你可以放像刀具啊，或者是像是擦拭布啊。当然，它还有一些附件，比如说像是这个是葡萄酒的塞子，如果你今天没有喝完的时候。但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要一把好的试酒刀。那一把好的试酒刀，它还提供了刻字耶。我觉得他帮我那个时候刻字，他问我说，如果你想要刻字的话，你想要刻什么？我就说，那我想要刻我最近很喜欢的一个 logo 的 ID， 就是 For Wine， 然后另外一边是 Timing is right。我觉得这是我最近在葡萄酒的生活里面，它一直让我有共鸣的一个概念的感觉，把葡萄酒带入生活里面。OK。所以呢，刚刚介绍过了我们比较 local， 一般我们平常在用的葡萄酒袋，没错，实用很重要，但是呢，品味也很重要。前几天我跟朋友去吃饭的时候我就一样像这样子，里面装了3支葡萄酒，然后我就拎着，然后就走了大概2公里多。期间呢，我用后背的方式，用肩背的方式，还用手提的方式，我觉得都非常的舒服，非常的好用。除了我觉得后背的时候，因为它这个部分没有做那个防护垫，所以会稍微的比较辛苦一点点。但是在手提的感觉非常的棒。在肩背的时候呢，连走在路上都会有路人在偷看你，你知道那种感觉就是超有瞩目感。那到餐厅的时候呢，其实那一天就是我们在等待的过程之中，我们好几个好朋友，他们看到这个背包的时候都吓一跳，就说：“哇，天哪，干妈你怎么带这个背包来？看起来超漂亮的，好有时尚感，然后怎么那么有品味的感觉？然后因为我平常不会带这种东西的，所以那天我就觉得说，原来这就是让人家有所期待的感觉啊！拿了这个葡萄酒的袋子出来的时候。”不自觉的，即便你还没有看到里面的酒是什么，大家都已经开始有那种期待、兴奋。对，重点就是当你看到这个背包的时候，你有种兴奋的感觉。缓慢的打开它之后，不管你里面装了什么样的葡萄酒，你可以装香槟瓶、一般波尔多瓶、勃艮第瓶、2瓶、3瓶都可以装，你也可以装葡萄酒杯。重点在于，当你这样子打开的时候，那种期待、兴奋，到你把酒拿出来的那一刻，
这是延续性的。到今天要用餐，到今天整个用餐环境的过程中，整个情绪是非常延续、非常的欢乐的。我觉得这就是这个背包 Drinker 最客包带来给大家的最棒的感受。它除了刚刚的墨蓝色，它还有另外一个颜色是卡通色的部分。这两个颜色在我看到的时候都觉得非常的有趣，也非常的有质感。一个是比较古典传统的感觉，一个比较时尚雅痞风格的感觉。今天呢，这两个背包不管是在送礼的时候，或者是你今天想要自己使用的时候都非常棒。父亲节刚过。我自己是觉得啊，这个包包当初我看到的时候，我设定的是一个我非常非常好的朋友，他既开跑车，喝酒又很有品味，3不5时要跟客户去聚会，然后对我又很棒。然后我那个时候就想说，哦天啊，这包真的是太适合他了。你想想，一个帅气的男生，然后穿得非常的英伦风格，从自己的跑车上走下来，打开车厢的时候，拿出这个包包。哇，天哪！就算我是男生，我看到我都会着迷，而且我会非常期待他今天到底带了什么好东西来。同样的，今天如果你是跟朋友聚会，尤其是像这个背包，它是蛮适合在搭捷运的时候手提。我觉得它手提真的非常好用，肩背也真的非常好用。那你今天像是搭捷运啊，或者是今天下班要去聚餐聚会的时候，用这样子的背包转换心情，也可以把你自己的想法跟乐趣带到下一场活动上面，我觉得是非常棒的。这两个 Drinker 最客包，我们是在哪里找到的呢？其实呢是在本格9号治所这一间公司，他们之前在嘖，然后还有在酒展的时候做了一系列的产品推广。他们做了很多皮件，然后也做了很多不一样有趣的设计，包含酒的配备设计，都做得非常棒。那这一次的这产品真的是打动到我，因为我第一眼看到的时候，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太赞。大家如果对这产品有兴趣的话呢，不妨可以到他们的网站或者他们的粉丝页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一次的影片里面也有提供优惠码以及优惠的购买链接，大家也可以在我们的文章里面去搜寻哦。好的，我是玩天可干嘛？那我们今天介绍 Drinker 最客包给大家认识，就是希望能够有一个专属于你的品味美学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记得帮忙按下订阅分享。如果喜欢本格9号治所这次的产品的话，也记得好好追踪他们。哦，对了，我们后面还会有抽奖活动，记得关注一下我们哦。好，如果你想要看到实体，记得约我们来喝酒喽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